收到北大录取通知书那天，天心爸妈为了20万，把我送给老光棍。他们说，这张录取通知就是我的卖身契。我不肯就范，意外惨死。再睁开眼，回到临死前一天。这次，我选择主动敲响老光棍的门，因为我知道，末世高温就要降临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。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睁开眼的瞬间，爸爸一把抢走了我手里的录取通知书。行了，有什么可看的？就算考到北大，你也还是个赔钱货。老子好不容易把你供到18岁，本来指着你赚钱养家，帮衬你弟弟，结果你特么还要继续读书，真是养不熟的白眼狼。妈妈在一旁嗑着瓜子，脸色不善。萧雪，别以为你考到北京去就是什么金凤凰了。告诉你，这个家有出息的只能是你弟弟。死丫头心气这么高，真是造孽。见我沉默，弟弟挺着吃肥的肚子狠推了我一把，我摔倒在地，胳膊肘撞到地面，疼得钻心。他却龇牙乐得高兴。姐，你这个月还没给我零花钱呢，以前都给500，这次你考上了北大是喜事，那就给1000吧。肖雷比我小半岁，不学无术，常管我要钱。我不肯，他就往死里打我，而爸妈永远宠着他，对我浑身的伤冷眼旁观。于是这几年，我放学就四处打零工，不仅要攒学费，还要供着肖雷这个无底洞。可这次，我却摇摇头拒绝了他。我手里没钱。肖雷果然发起脾气，抄起墙角的扫帚就要抽我。向来纵着他的妈妈赶紧阻拦。哎呦，我的小祖宗！你忘了，你姐姐现在身上不能留疤。听了妈妈的话，肖雷一改刚刚的暴怒，满脸讥笑。也是，姐现在变金贵了。算了，才1000块，你爱给不给？爸爸拍拍弟弟的肩，夸他懂事。还是我大儿子明白事理。1000块算什么？过2天你要什么爸都给你买。上一世，我还以为是自己考中县状元，爸妈终于动了恻隐之心，却不知，他们早决定把我卖给县郊的老光棍。而我历尽艰辛得到的录取通知，不再是保命符，反而成了我的卖身契。老光棍虽然有点钱，却满身的疮疤，丑得可怖。年近60还没结婚，爸妈找到他商量时，他乐得合不拢嘴。20万就能买一个18岁的高考状元当老婆，他求之不得。半夜被爸妈送到老光棍家时，我绝望地挣扎，求他放过我。好不容易拼尽最后一丝力气逃出去，
却被货车撞飞，当场惨死，尸身连件遮挡的衣服都没有。死后，我化作游魂，看到爸妈用我的卖身钱带着弟弟大吃大喝，老光棍吵着要退钱，他们才知道我的死讯，却说什么也不肯领回尸体。嫁出去的女儿，泼出去的水，就算没领证也是你的人，和我们有什么关系？萧雪这死丫头也是活该倒霉，一点享福的命都没有。你随便找个地儿埋了就行。当初就说了钱货两清，一个黄花大闺女完好无损交到你手上了，你没看住可不能赖我们。回忆着前世种种，我假装没看到爸爸藏起了我的录取通知，还有妈妈意味不明的笑。我知道，明晚他们又会连夜把我送走，可他们不知道，末世高温还有3天就要到来。这一世，我要为自己报仇雪恨，让害过我的每个人都死无全尸。第2天，妈妈果然攥着麻绳，在半夜踹开我的房门，却见我早就穿好一件连衣裙，坐在床边等她。妈，我待会穿这件去见于老头，你看合适吗？妈妈愣了好一会。你知道我们今晚要把你送过去。我微微笑了。爸爸昨天打电话时我听到的。其实我也想开了，与其辛辛苦苦勤工俭学，还不如跟着于老头过舒服日子。听说他早些年做生意时攒了不少钱，我嫁过去肯定好吃好穿，有享不尽的福。妈妈似乎不信，死丫头少蒙我，这么多年你心比天高，死活都要考进北京，现在能轻易放弃，你可别想着偷溜。见他表面强硬，其实态度有点松动。我靠近他，低声说道：妈，我听说爸管于老头要了20万，可他却骗你说是10万，剩下那10万，你猜他要用在哪？要不是死过一次，我还真不知道爸爸和隔壁院杨寡妇早搞在一起。他偷偷瞒住妈妈，就是为了用10万给杨寡妇修房子。妈妈听了以后，气得咬牙切齿，可她没逮着证据，轻易不敢和爸爸闹。我再趁机劝她：妈，爸爸现在一心挂在那个贱女人身上，没少给她贴补。肖雷还在念高中，家里处处都要钱，眼下只有于老头那瓜得出油水。但我要是像个货物一样被捆着送上门，人家肯定瞧不起我，不乐意在我身上多花费。我高高兴兴主动去敲门，才能把他哄高兴。等以后别说10万，就是要50万，他都会给我们。我一番话后，妈妈终于被说动，放下麻绳，简单搜了搜我的身，之后拽着我出了门。爸爸等在楼下的货车里，看到我没被扒光衣服，手腕上也没绳子，
眼看要发火，妈妈凑过去和他说了几句，转过脸来，爸爸喜笑颜开：“死丫头还挺上道。”于老头在县郊买了个200平的单层别墅，离城市不算远。门被敲响时，他迫不及待地开门，露出满是老年斑的褶皱笑脸和满额头的汗珠。哎呦，这就是小雪吧？长得可真俊。来，给爷爷摸摸你的小嫩手。他伸出瘦骨嶙峋的手抓着我的手腕不肯松，一遍遍摩挲我柔软的掌心。我忍着恶心一笑，轻轻推了推他：“爷爷别闹，我爸妈还在这呢。”爸爸惨笑着递上我的录取通知书：“于叔，您验货吧。我闺女可是正经的县状元，这买卖您不亏。”“是不亏。”于老头乐得牙花子都露出来了，痛快给爸爸赚了钱，火急火燎就把我往屋里拽。门被关上的瞬间，我听到爸爸得意地笑：“养了这个赔钱货18年，今天好歹是回本了。”回过头，于老头心急如焚地要扑过来，浑浊的眼里满是令人作呕的欲望。我拼命闪躲，握住他的双手：“爷爷，你先去洗个澡好不好？”于老头不肯，狞笑着就要亲我：“闺女，别跟你爷爷我耍花样，你老子可是刚拿走我20万呢。”这时我不能表现出丁点的厌恶，只能装成害羞地侧过脸。可这是人家的第一次，人家只是想留下美好的记忆。再说，我都主动敲你的门了，多有诚意。以后咱们是要一起过日子的夫妻，我不会骗你的。被我软语哄了几句，于老头心花怒放。他这辈子长得人厌狗憎，又一身的病，根本没碰过女人，更别提18岁的女孩了。行，洗就洗，咱俩一块洗。我轻笑着把他推进浴室，又将灯光调暗，让他先放水准备。接着转头走进卧室，找出了床底下那套电鱼器。上一世，我是被扒光了扔进于老头家的。他见我反抗的厉害，面目狰狞地拿出电鱼器：“老子花了20万买你这个县状元回来，可不是为了供着的。你要是不肯老老实实陪我睡觉，给我生娃，我就电死你。”说着，他就用它电我的小腿。剧烈的麻痛让我失声尖叫。我越叫得痛苦，他越兴奋地狞笑。艰难地夺门而逃时，我因为小腿的抽痛，一时没力气跑到马路对面，才被迎面而来的货车活活撞了，肋骨扎进肺里，连临死都痛得要命。此刻，我推开门，看着浴缸里光着身子，一脸春风得意的于老头，对他露出温柔的笑：“于爷爷，你先闭上眼，让小雪给你个惊喜。”于老头听了我的话，
嘿嘿的笑。好好好。我闭眼。还是你会玩。下一秒，我戴着绝缘手套，迅速插上电源，将2根电导线插进水里，又把电鱼器调到最大功率。啊！你贱货！我饶不了你！浴室里响彻哭哑的惨叫声。于老头挣扎着想要掐住我的脖子，可才扑腾2下就被电得死去活来，嗓子里发出沉闷的咕噜声。没过多久就彻底咽了气。凌晨，我用可降解塑料膜裹住于老头的尸体，埋到后院，撒上之前藏在口袋的种子。又将房子布置一番后，才拿上于老头的手机和银行卡，开上他的厢货向 S 城出发。此时的夜间气温持续上升，已经是38度，空气也变得异常烧灼，呼吸之间喉咙满是干渴。我狠狠踩了脚油门，加快车速。还有2天，这个世间就会因恐怖高温而寸步难行。清晨6点，我赶到了 S 城的菜市场。这个时间早市刚开，我以给食杂店进货的名义买了10箱矿泉水、几袋米面、腊肉、蔬果、100罐猪牛肉的罐头。之后去连锁超市采购了卫生巾、纸巾、储水桶等生活用品。药店里买齐了必备药。最后，野外用品专卖店买了太阳能发电机、净水过滤器、卡斯炉、电钻、顶门装置、折叠刀。还选了把开了刃的飞机斧。店员看了都忍不住问我：“这个斧子挺重，你用着会不方便吧？”然而我14岁起就四处打零工，连超市的货箱和米袋都扛过，何况一柄斧子？我满意的掂掂它。我要去户外野营。用它劈木柴正合适。囤好货后，我驱车绕开于老头家，向西南角的深山开去。那里有处3层高的独栋小楼，正是我用来躲避恐怖高温的避难所。于老头常年孤身一人，日子无聊，就养成了电鱼的癖好。时不时要跑到山脚的河里电死一片的鱼。后来这个行为被县政府严加禁止后，他干脆买下山里无人问津的房子，偷藏那些死鱼，还特意运了5个大型冷冻柜放在地下室来存鱼，确保肉质不腐。这附近交通不便，人烟稀少，从没人发现于老头的行径，也为我藏身提供了便利。根据我上一世的记忆，这场末世高温会持续30天。刚开始的几天，室外温度持续在39至45度之间。之后更是突破极限，达到了55度。极端天气之下，丑恶人性尽现。大家刚开始还是争夺物资，后来甚至出现了人吃人的害人景象。与其住在县郊那所显眼的大别墅当靶子，
不如住在山里更安心，也方便我实施之后的计划。进别墅后，我先灌满了30升的储水桶，肉和蔬菜全部冻进冰柜，加上之前那些冻鱼，装的5个冰柜满满的。除了厚厚的双层窗帘外，我将遮光纸贴在玻璃窗上，摄像头安装在重要角落，不必要房门都安上顶门装置。又仔细检查了别墅的电网，将防虫药撒在四周。这时手机频发高温预警，连向来清冷的深山也已经接近42度高温。室内空调哪怕调到10几度都不算凉爽，更别提室外。我打开新闻直播，看到主持人一边擦汗一边播报近期的极端天气现象。短短1天，异常高温已经引发数起自然火灾，沥青道路融化迅速，沙粒被粘稠的化学物质裹进轮胎，意外车祸也频繁发生。一时间天灾人祸不断，除却特殊岗位人员，其余所有市民都已停工停课，等待政府安排大范围人工降雨。看着这些新闻，我拿出手机，给妈妈发了条微信，告诉她我在于老头这住得很舒服，吃香喝辣，还尽情吹空调。之后补了几张爸爸和杨寡妇趁夜私会的照片过去。要不是爸爸上瘾，夜夜都摸去杨寡妇家，我还真没机会拍到。妈妈终于按耐不住了，发来语音大骂爸爸没良心。我不停添油加醋，同时提醒他：妈，杨寡妇这人心眼最坏，她肯定是想哄得爸爸抛妻弃子，再把咱家的钱都骗走。你可千万看紧吧，别让她被勾走，不然这个家就散了。总之不管她说什么，你们千万别相信。说完，我主动转了5000给妈妈，告诉她这是于老头给我的。妈妈秒收，再发来的话语都带着讨好。小雪啊，还是你有孝心，知道惦记妈。你放心，妈肯定盯死了你爸，绝对不让那个贱娘们称心如意。今天杨寡妇还来敲咱家的门，慌里慌张地说有急事，被我一扫帚赶走了。看着回复，我满足地弯起唇角。要是妈妈知道杨寡妇的真实目的，恐怕会追悔莫及。可惜为时已晚，在周围市区县城彻底陷入停摆状态前，我拎着斧子进了山，熟练地砍柴伐木。之前我在一家炭烤肉店打工，不仅要端盘洗碗，还要帮忙劈柴。那时我才15岁，劈了没几天就肩膀肿起，动一下都疼得要命，险些骨折。可我要是不去，肖雷就扯着我的头发把我往墙上撞。爸妈说了，你就是个赔钱货，生下来就是帮我赚钱，伺候我的。现在让你去劈个柴，又不是让你卖身。
你装什么矫情？我被打得鼻血流了满脸，爸妈却不停夸肖雷。我大儿子果然是个男子汉，以后肯定能干大事。还是养儿子好，省心，有盼头。老肖家就靠咱儿子了，女儿是丁点靠不住，还不如卖了。当时的我拼命蜷缩身体护住头，以为只要撑过这几年，考上大学就能改变命运，却不知道，他们三言两语间，早就动了要把我卖掉的心思。买妻这种肮脏龌龊的事，在县里也有过几例。几万块就定了一个女孩的悲惨终生，所以爸妈哪怕嫌恶我至极，也没有阻止我读高中，因为他们知道以我全校第一的成绩，肯定能考进好大学，成为高材生。到那时，我才更值钱。我将山里劈回的木柴削成尖锐的木桩，插进别墅四周，找来藤条固定，又缠满生锈的铁丝。万一电网失效，有人从外墙翻进来，就会被木桩和铁丝刺伤，不死也会感染破防风。同时，我找来铲子，挖除了附近所有容易招惹蚊虫的植物，只留下了让人难行的有刺灌木。于老头这座小楼还有个好处，就是屋外有几棵参天高的老树，能帮忙挡住外人的视线。打理好一切后，我洗了个澡，又煮了锅香气四溢的鱼汤，吃了个爽。夜幕再次降临，我的手机响个不停，是妈妈一直给我打电话。我吊了几分钟才接。电话那头，她语气焦躁，呼吸急促。小雪啊，这几天外面下火球一样，怪得很。咱家那老空调开了一天就不顶用了，你看看你那方不方便？让我们过去住一阵子啊。我早有准备，给他微信发了几张市区医院的照片和提前批好的住院单。于老头的身份证件和病历本都在我这，伪造这些并不难。妈，这几天太热。于老头突然染上了热射病，我在市区医院陪他，一时半会回不了县里。听了我的话，爸爸夺过电话，背景音里有车子发动的声音。我早猜到他们根本没想征求我的同意，只是打个招呼。死丫头片子，你才嫁过去几天就胳膊肘朝外拐了。别说他与老头住院，就是死了也不耽误你尽孝。你赶紧回他的别墅等我们，我们已经在路上了。还有，好酒好菜备着，再给你弟买几斤草莓。天一热他就不爱吃饭。爸爸颐指气使时，肖雷也在聒噪地嚷嚷：爸，你快点开，热死我了。让肖雪再给我把浴室的水放好，我待会可得好好洗个澡。等这一家三口说完，我忍不住冷笑出声：爸，我这会得照顾于老头，真赶不回去。
再说了，我和于老头没领证，他也没写遗嘱。要是现在死在医院，他手里那些钱我可一毛都拿不到。我的话让爸爸陷入短暂的沉默。涉及到钱，他冷静多了。杨寡妇有个在市里消防局工作的表哥，在高温突发后就给他带了信儿，让他连夜赶到市区的急救中心做登记。越早到，越有机会被送到避难所做集中安置。杨寡妇拿了爸爸不少钱，也和他有点感情，于是多次想提醒他，甚至有意卖我们全家一个好，让他干脆带着妈妈和肖雷一起去避难所。上一世，也是因为杨寡妇的恻隐之心，爸妈和肖雷才躲过一劫，在避难所里舒服地吹空调，吃冷饮。等到恐怖高温结束，外面尸横遍野，他们一家三口反倒吃胖了几斤。所以这一世，我有意先一步揭发爸爸和杨寡妇的奸情，让妈妈早做防备，拼命渲染我在于老头家多么享受，再给他转了钱。妈妈这人向来没脑子，这么一番下来，就认定了杨寡妇是居心叵测的毒妇，而我是能够投靠的亲女儿。所以她把我转过去的5000都给了爸爸，又给他看我拍的那些于老头别墅里的照片，冰箱里满满装着的饮用水，冷冻柜里的肉，最新款的空调，还有敞亮的落地大玻璃窗，哄得爸爸回心转意，也觉得杨寡妇的话不可信，还是我更靠谱。再说，城里人多，他们在县城待了一辈子，对那根本没概念，还不如从熟人下手，占自己亲女儿的便宜。万一于老头厌弃了，他们也能沾光拿点钱。再加上进城要几个小时，肖雷一身200斤的肥肉，又怕热又怕累，吵吵闹闹的不想去。于是，他们最终开向县郊，打算占了于老头的别墅，也错失了离开高温地狱的最后机会。在开口时，爸爸态度缓和许多。小雪，你说爸妈含辛茹苦把你供到18岁也不容易，现在你嫁了个有钱老公，也该回报咱们这个家了。现在外面40多度，你总不能让爸妈和你弟待车里等你们回来吧？那人还不得烤化了。我笑了笑，只是烤化岂不是便宜了你们？爸，瞧你说的什么话？咱们是一家人，我不会不管你们的。别墅的钥匙我就放在门口地毯下面，你们先进去安心住下，等于老头的病情好转，我再赶回去。听到我这么说，爸爸连声应了，迫不及待就挂了电话。这时的室外温度已经达到45度，我坐在宽敞的沙发上，点开了监控啦。临走之前，我把于老头家那3个摄像头藏在了隐蔽的地方，客厅和主次卧分别一个，
半小时后，黑暗的别墅果然亮起灯。肖雷挺着一身赘肉冲进屋，打开空调，再从冰箱里拿出一瓶冰水，咕噜噜喝个痛快。水还挺甜，有钱人家就是不一样。当然甜，因为冰箱里那些都是我提前灌的自来水兑白砂糖，这样他们就尝不出过滤的消毒味。喝完了水，肖雷又嚷嚷着饿。妈妈赶紧去冷冻柜里挑了排骨和牛肉，化开之后准备做饭。于老头真是有钱，这排骨和牛肉一看就不便宜。不过，咱们要是都给吃了，于老头回来会不会生气呀？爸爸听了妈妈的担忧，骂他想太多。他是咱们女婿，孝敬咱们是应该的。你别成天惦记这些破事，赶紧把肉给炖了。这肉肯定是进口的，县城里根本买不着。肉确实是好肉，只是早被我热水化冻后又重新放进冰箱，已经开始变质，炖着尝不出来。可是和自来水混在一起，绝对会生菌。看着监控里一家三口喜滋滋地吃炖肉喝冰水，还将空调开到10度。之后不仅没储自来水，还将客厅窗帘都拉开，懒散悠哉地坐在沙发上看电视。我已经开始期待几小时后的精彩画面了。一夜过去，我在凉爽的室温里睡了个好觉。打开手机，却听到不绝于耳的哀忧声，还有哐哐的砸门声。原来是肖雷大清早就腹泻不止，钻进了厕所半小时都没出来。他昨晚肉吃得最多，也中招得最快。之后爸妈也开始腹内绞痛，实在忍不住了，开始踢厕所的门，让肖雷赶紧出来。等肖雷大汗淋漓地推开门，一阵恶臭瞬间让爸妈捂住了鼻子。肖雷脸色苍白，爸妈，咋办呢？停水了。这时他们才发现，不止水，屋里的电也停了，没有空调，室内温度急速攀升，已经达到40度。这还是多亏残留的空调余温，可他们还顾不上心慌，就接连又跑进厕所，拉得腿都发软。厕所没法冲水，妈妈忍着恶心想找找别墅内有没有存储的自来水，却一无所获。爸爸热得把脑袋放进冰箱里吸凉气，妈妈咧咧地抱怨：“你他妈脑子被驴踢了！昨晚咋不知道存点水？赶紧给供水公司和电业局打电话，问水电什么时候来。”妈妈心里委屈。昨晚她忙着做饭，又给爸爸和肖雷刷了2次浴缸，累个够呛，自己就没洗上澡。加上他们以为高温很快就过去，放松了警惕，也不再节制，导致冰箱里就剩下了半瓶水，让处境雪上加霜。你怪我有什么用？昨晚我都说了，让你们洗完澡把浴缸的水存着，
冰箱里的水也省着点喝。你们偏不听。电业局和供水公司早就停工了，电话根本打不过去。这会我能有什么办法？肖雷热得受不了了，躺在地板上半死不活，偏偏一肚子坏心眼。让肖雪那贱丫头赶回来给咱们送物资不就得了？反正她什么都听咱们的。今日温度创下新高，地表接近50度，一走到室外就像进了高压锅。路上空荡荡的，连只鸟都见不到。可尽管是这么可怕的高温，我的家人依然打算让我送死，榨干我的最后一点价值。下一秒，我的手机果然响起，是妈妈。听她在电话那边抱怨着停水停电这些事，还嘱咐我赶紧回去送物资时，我面无表情地抛起手里的新鲜苹果。妈，于老头连夜晕了好几次，我真的回不去。反正别墅里还有吃的，你们先将就2天吧。妈妈气急败坏，也懒得装了。你这个死丫头，让你回来送点物资你就推三阻四的。你跟我们说实话，你是不是和于老头偷偷躲在哪逍遥呢？你爸妈和弟弟都病成这样了，你不管我们，就是想眼睁睁看着我们死。到底有没有良心啊你？爸爸抢过电话，骂得比妈妈还难听。小贱货，白眼狼，你他妈赶紧给老子滚回来！不然等这波高温过去了，看我不把你扒皮抽筋！到时候，于老头那土埋半截的身子可护不住你。护！我本来也没想靠任何人。等爸妈和肖雷骂够了，被高温折磨得气喘吁吁时，我愉快地靠在沙发软垫上，交出一个极具诱惑的线索。哎，我突然想起别墅前院的树下埋了一缸干净的露水，是之前于老头打算泡茶用的。爸妈，你们别忘了挖出来，肯定能顶一阵子。我话音刚落，爸爸赶紧跑去院子里挖水罐，生怕高温让水变质。过了没几分钟，他就兴奋地抱着罐子回到了客厅。妈妈揭开水缸盖闻了闻，还真挺干净的，看着水量能有2升，省着点的话，够咱一家3口喝几天的。肖雷也来了精神，迫不及待弓着肥胖的身子凑到水缸边，赶紧给我喝一口。我还没尝过露水呢。妈妈惯着他，舀出一勺给他。长时间埋在地下的水温度偏低，肖雷喝了一口就上了瘾，又喝了一大口。爸妈看着他贪心的吞咽，也终于热得熬不住干渴。一家3口都喝起了那缸水。此刻，我在监控摄像里欣赏他们贪婪狰狞的嘴脸，觉得无比恶心，也尤其痛快。这罐子里的根本不是露水，而是泡了于老头尸体几小时的浴缸水。虽然于老头死亡时间短，
不至于严重腐坏，但水里已经充满细菌。现在我的家人已经肠胃虚弱，喝了这种水只会病得更严重。虚脱之下，百病丛生。哪怕他们躲在屋子里，境况也不会比那些濒死的热射病人好到哪里去。有了那罐水，加上高温烤的屋子和滚锅一样，爸妈终于消停了几小时，躲在屋子的角落里苟延残喘。肖雷却越来越难受，脱了上衣，光着膀子趴在地板上，眼睛一眯，看到了后院草丛中几抹不同寻常的艳色。此刻太阳快下山了，他带着胆子拉开门去扒拉那处草丛，找出了那几枚莓果。肖雷乐坏了，又不敢让爸妈听见出来抢，于是偷着抓起莓果都塞进嘴里。真甜！他最喜欢吃草莓、蓝莓这些水果，每次妈妈买回来都净供着他，我连一颗都吃不到。肖雷边吃边抹嘴，莓果汁液掉了几滴在身上。就在这时，爸爸又开始肚子疼，但一天没吃过东西的他早就脱水了，连上厕所的余地都没有。妈妈也一阵阵头晕耳鸣，勉强闭着眼，浑身都是冷汗。忽然间，他们听到后院传来一声惨叫。爸爸先跑过去，看到肖雷的瞬间都傻了。儿子！原来肖雷正扭曲地躺在后院草地上挣扎，腿上缠了条颜色斑斓诡异的蛇，白肥的大腿已经被咬出了几个血口，伤口发紫，是中了蛇毒的表现。爸爸腿都吓软了，抓起树枝子想帮肖雷拨开蛇，可蛇越缠越紧，肖雷脸都涨得发紫，双眼暴突。爸，救我！救我呀！妈妈这时挣扎着爬过来，看到儿子被蛇咬了，嘶哑的尖叫出声。儿子，你别怕，妈来了。结果他这一嗓子倒是惊动了蛇，蛇身一晃，狠狠在肖雷大腿的动脉咬了极深的一口。几秒后，肖雷口吐白沫，浑身抽搐着断了气。蛇扭头看向爸妈，吓得他们两个来不及管儿子，飞快逃进屋，锁住了门窗。因为极端天气，外面死的人越来越多了，只有刚开始的一两天才有救护车的声音，之后连救护车的影都见不到。知道肖雷再救不活，妈妈连哭都哭不出来，抓着头发嘶嚎：儿子，我的儿子，这里怎么会有蛇呀？爸爸一阵恍惚，却接到通意外的来电，居然是进了城的杨寡妇。肖哥，你赶紧想办法进城吧，我们第一批来的人都搬进了避难所，这里有空调，有吃食，谁也不断供，别提多好了。你当初要是听我的劝，该有多好！哎，挂了电话的爸爸双眼布满血丝，咬牙切齿地攥紧手机。
这一切都是萧雪那个死丫头害的。要不是她故意引我们过来避难，我们一家3口就不会这么惨，小雷也不会死。我老萧家几代单传，就这一个儿子。说着，爸爸扯过妈妈的头发，扇了她几耳光。你这个蠢货！听谁的不好，你要听那个赔钱货的说白。他被咱们卖给老光棍，肯定怀恨在心，巴不得咱们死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这一切都是他的诡计。监控里的爸爸声嘶力竭，妈妈嚎啕痛哭。萧雷已经中毒死僵了，被50度高温烤得脑门开始冒烟，而我却惬意地切开一个无籽西瓜，沙瓤的，又脆又甜。刚从冰箱里拿出来，一口一个透心凉。其实爸爸不算太蠢，我也知道他早晚猜得出这一切是我的计划，只是一早一晚，差之千里。离开于老头家前，我在后院种下的是蛇莓种子，高温催化，于老头尸身腐坏加快，给植物提供了养料，才让这蛇莓没几天就结出果实。蛇喜蛇莓主要是因为这两者都适合生存在阴凉的地界，加上我家人住进别墅后就开了所有的灯，让这亮光吸引了周边的生物，同时有落地窗反光，所以有那么1-2条蛇爬进来也不奇怪。我相信，过不了多久，来的就不只是蛇了。末世里最可怖的不是极端天气，而是诡异难测的人心。于老头虽然被周围邻里不喜，可大家都知道他住着大别墅，家里有钱有物资。一开始，人们还会被道德感绑住，不敢轻易动作。可是道德救不了命。几小时后的深夜，如我所料，终于有2个人大着胆子翻进了别墅的墙。爸妈一直蜷缩着睡在客厅，听到落地玻璃有响动时都吓坏了。原来是2个陌生的中年男人打算把玻璃破开，正在用拳砸。爸爸腹泻1天，连菜刀都握不住了。妈妈则跪在地上磕头，求对方饶他们一命。我们这屋里没水也没吃的，求求你们赶紧走吧。强闯民宅和杀人都是犯法的，你们也不想等高温一过就进监狱吧？那2个却置若罔闻，其中一个已经把玻璃凿得裂开，深深的裂痕刺激了爸爸的神经。他挣扎了几秒，忽然抬起头，眼中满是混乱的疯狂。你们不就是想要吃的吗？后院，在后院有肉。我儿子死了几小时，你们正好带回去。说着，他又扯着妈妈的头发扔到玻璃窗前。要不你们就把这娘们带回去，随你们怎么样都行。反正她皮肉也比我细，不像我，皮糙肉厚的。只要你们饶了我就行，饶了我就行。看得出来，爸爸彻底癫狂了。
妈妈哭着撕扯他，骂他是丧心病狂的禽兽，把女儿卖了，又要把儿子和老婆送给人吃。可窗外那两人却毫不在乎，砸碎了玻璃闯进来，其中一个第一刀就结果了爸爸。谁管你皮肉厚不厚？我们是要放血喝的。另一个去后院将被烤得冒油的肖雷拖进了屋，检查了一遍，满意极了。他们倒是没杀了妈妈，却在临走时也拖走了她。任他如何挣扎，都没有用。也许他会被当成储备粮，也许会被随意蹂躏，但这已经和我无关。我不仅一滴泪都不掉，还要笑着鼓掌，顺便恣意吹着空调，一遍遍看着掌心的录取通知书。这一世，属于我的谁也夺不走。30天恐怖高温终于结束，哀鸿遍野。城镇已经不再做具体的死亡人数统计。我足足等到市民生活秩序稳定后才收拾了行李，开车出了深山。街道办原本那些人都不在了，新来的年轻女孩不清楚我们家的情况，让我直接领了死亡证明就可以去换户口本。终于，户口本只剩我一个人。办事人员以为我红着双眼是因为难过，殊不知我只有喜悦。光明正大处理了家里的房子，已经接近8月底。我的银行卡除了于老头的120万积蓄，又存进30万。这笔钱不算多，却足够我在北京读书、定居。开学前，我坐上了开往北京的高铁，不再想后看，眼里只有一望无际的前方。从现在起，我是肖雪，北京大学的大一新生，一个真正自由崭新的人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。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